你打算什么时候结婚？明年。你有对象吗？暂时没有。你对对象有什么要求吗？男的，活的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要求还那么高？喂，哎，说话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晚上啊，我得下班，很晚了，哎，你先睡。没有没有，怎么会有女同事呢？没有没有，是我们单位的领导，男的。好，晚上跟你说，晚上接电话，好不好？哎，晚上跟你说。喂，是弟妹啊？嗯，对对对，最近公司有个项目要上，最近要辛苦想象一下了。嗯，好好好，嗯好，再见啊。哎，等会，哎，电话你帮你打了，你看记得一定要给个超赞。好，没问题，给你32个赞。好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慢走啊。这班真是。哎，小姐，玩在玩手机啊？对啊。玩手机多无聊啊，玩我算了。今天晚有没有时间呢？晚上有时间，你想约我？你想多了，晚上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你来了。啊！哎呀，你这个怎么那么野啊？你说野不野啊？你今天看看看看看看，你怎么什么破空调啊？开了16度了，还是这么野？没理由啊，这里是冷的。你是不是安装错了你啊？不可能。哎，那我都说你安装错了咯。错什么错，一个挂墙上一个放地下，哪错了？那个应该放外面的。哦，你开玩笑咯，我几千块钱的东西放外面，被雨淋坏了或者被人家偷了怎么办呢？退货赔钱赔钱。你有病啊你。哎，退货。你怎么骑的车啊你？对不起老板，多少钱我赔了。赔？赔得起吗你？开好车了，快点。怎么这样？扯平了吗？大爷，你先回吧。啊，回家去。那儿呢？走了。上车啦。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啊，可是我一直都把你当兄弟啊。哦，那搞基吗，兄弟？我给你买了一条项链，开心吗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嘿，小姐，给我来一杯么么哒奶茶。么么哒奶茶什么鬼？没有吗？没有。那给我来杯欧巴奶茶。没有。没有啊？那好吧，那可不可以请你帮我一个忙？就是可不可以帮我洗个澡啊？现在吗？啊。可是这里人多呀，我。哎呦喂，你在想什么呀？啊，我要你帮我洗这个澡，你想哪里去了你啊？你看你这个思想。哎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不要撩我。小姐姐，小姐姐，怎么了？不是啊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买保险了。哎呦，小姐姐，我只想问问你，这手机是不是你的呀？你要算了。男生怎么就看不出来身边的绿茶呢？那女的都做成那样了，他怎么还觉得他是圣母白莲花呢？后来我才知道，男生和女生看到绿茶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这样，喵式表演法则 show time。 你的女朋友都被你惯坏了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一定不会这么忍心对你的。哼，女生一般都能看得出来，她的实际内心是换我，换我呀。
我呀，我一直都很想跟她成为很好的闺蜜，我不懂她为什么误会我。哼，实际鬼才想跟她成为好闺蜜，我的目的只有一个，胖你。而男生眼中的绿茶，男人怎么会爱上了他，并决定跟他回家，放弃了我。怎么会爱上了他，还不是因为眼瞎，放弃了一片森林，培根破草半倒了，纸短情长呀，写不完你的规划。老婆老婆，来根电活出来。拿着扫把，你拿着扫把，顶着盆里，用力用力，顶紧啊，顶好。你看这水能发光，你看。你别笑，还叫我笑？我这是转眼眼睛吗？你给我过来啊！哎，小姐姐，小姐姐，那个可乐多少钱？可乐8块钱。嗯，多少毫升的那种？这是外面卖3块钱的那种。看一下啊。干嘛？你会弹吉他吗？不会啊。那你是怎么拨动我的心的？那你干嘛害我？我没害你啊。害得我这么喜欢你。咦，太会撩了。我喜欢的是你闺蜜。